蘑菇街的朋友们大家好，我是邓伦，在欢乐颂二里饰演谢童。5月11日欢乐颂二就要登陆中国蓝剧场，希望你们能好好看我的表现。作为欢乐颂二里的新角色，觉得最大的挑战是什么？对，我要融到这个大家庭里。其实刚开始这对于我来说是个小挑战吧。现实中如果遇到欢乐颂五美，你会对哪个姑娘心动？我觉得应该也是关雎儿吧。可能关雎儿可能跟我本身不管从年龄啊，包括想法啊，包括这个对于世界观的看法，可能都会更接近一些。这次演唱欢乐颂二的主题曲，给自己的唱功打几分呢？满分10分，我觉得6分吧，及格吧。最近看过的一本书是什么？看的是我接下来要拍的戏的小说。对你来说，魅力男人必不可少的配饰是什么？我认为是没有配饰。我会觉得男人身上应该就是干干净净，不加任何配饰，然后还让人会觉得是有魅力的男人，我觉得那一定就最有魅力。旅行中如果只能带3样东西，你会带什么？我觉得3件都有点多了，带上钱就行了。对，请分享一个你戒不掉的小嗜好。看电影吧。有，我觉得3天以上不看一个完整的电影，会觉得这个生活特别的不完整，对，会心里不舒服。你做过的最浪漫的事是什么？最浪漫的事就是，没有通知爸爸妈妈，然后突然出现在他们面前吧。